Ladies and gentlemen, let's shoot. 今天来到这里，我们有新面孔哦。是的，就是一个肥的。其实今天来到这里的时候，我蛮惊讶的，因为我看到两个很熟悉的面孔，然后这两个人，他们算是资历都很深的。知道我们今天来的目的是什么吗？卖东西。今天我们的身份是制作组，我们需要拍出一个很好的广告。只是前几集有看吗？有看。好，那你有没有信心？当然是有，敢来这里一定要有信心会赢的。你要先看一下产品，你才知道你自己有没有信心。没问题。看产品。Hello, don't tell your wife about the online shopping platform, Shopee. They have the best deals in Singapore. Shopee. That's right. Shopee's 99 Super Shopping Day happening 9th September. Best sellers from 99 cents and hourly flash deals up to 90% off. Download Shopee now.我就对了，肯定会赢的，这女孩子，哎呦！我有点担心啊，这个我的胜算不是很大。我也是，我买东西没有没有，我们是买的，我完全没有上网买过东西，怎么办？没要紧，找我就可以了，找我跟 Kimberly 来。找到我，找到了，哎，没有没有，啊没有没有没有，他不是不是这样的哈。找姐姐可以啊 ，Kim 就算了吧，啊来 Kim 走啊来来。Jerald 和意大利姐姐，我至少想要一个在我的组。两个都是天生的综艺咖，两个都在镜头面前很自然很碍眼。看到 Jerald 的时候，其实我有一刹那有一股冲动了，我很想要跟他一起合作。我觉得他这个人古灵精怪，然后他可以出很多很奇怪的点子，跟他合作应该会蛮新鲜蛮好玩的。意大利姐姐如果能够跟他在一组更好，因为那个我觉得那个视觉效果非常新鲜。又是我们两个，哎呦，我们跟意大利姐姐要争我嘞，我很开心。I want to be with the shopping queens. 没有，可是我很好奇这一集我们要怎么分组啊？什么？哟，我们是黑猪。黑猪？不是啦 ，not black pig 啦。Don't think you want you see a pig here is a black pig. No. 我们是黑猪。结果呢？我要的两个人，一个我都没有拿到，反而是那个 Kimberly 啊，那个一直以来的老鼠屎，他两个都拿到了。这些配组人一点默契都没有。他们这边有两个新的，然后一个有经验的就是 Kimberly 了，嗯、怎么带队 ？Well, am I happy to be grouping with the ladies? Of course. Who doesn't want to group with the ladies when it comes to shopping? 唯一的男的想法是什么 ？My thinking is that we have the advantage. Obviously, the ladies know how to shop, and the boys we know nothing. 谢乐，谢乐嘛，他好像一直以来也是个老鼠屎啊。我今天不会当那个老鼠屎，等着看。其实我是你们的粉丝嘞，那是我最有看的，两集都是阿乐的主音，这次肯定是我每次他们讲什么跟 Kimberly 在一起就会输，不一定。这集是讲 shopping， Kimberly 女生哎最喜欢 shopping 的，这集选她就是对的，所以我很开心能跟她是一组，我们肯定赢的。其实我觉得 Jerald 他是一个很会 take charge 的人，所以我会有一点点怕，因为他会我怕他比较 controlling 啦。那意大利姐姐呢？我觉得她很有搞笑细胞，所以。我觉得我们的广告一定很好看。这种东西啊，是要用实力来证明的。所以话不多说，我们来拍吧。拍就拍，不过今天有点不一样。怎么不一样？我们有口号的。芝麻开门。开门了。Let's go。Remote control。哎，有人在拉的。所以今天我们主要的产品是 Shopee。Oh, they have flash deals. So, oh, it's counting down already. Lowest price guarantee. Yeah, they have a whole section on that. So, I think that's important. 它有 free delivery 啦，然后全部东西 100% authentic。还有我们要 include 99 Super Shopping Day. It's a big flash deal that's going on on the 9th of the 9th. 如果他们想懂更多，就从那个 app 自己这样查一下就好了。Objective is clear. Ideas. Two ladies, one guy.Okay, no, you be my papa, you be my mama, I be the girl. Are you serious? Magic. Oh gosh, brainstorming, everyone had different ideas. Idea 太多了，乱七八糟。我妈妈会打来跟我讲，啊不会，他们买这个，可以这样，对我挂了电话就可以买到了。
进步。嗯哼。Finally, we'll contribute something to 他们了。I think both of you should act because you're very funny. Compliment mah, we all very funny. 我们选了 Jerald 跟姐姐来做那个演员，因为他们两个都是 comedy 的。Who's going to be a cameraman? 我拍了，我拍了。Okay, 你拍 that. Okay, 姐姐，我不给你。I'll do it. Okay.我非常满意我们这组，因为呢 ，Jerald 是广告天王哎，而且他又会剪接。For me, I'm good at editing, so I'm editing the video. Kimberly, we got her to work camera. 老板每次讲我啦，什么啊，不要太艺术啦，不要太深入啦，所以我觉得还是由他们两个去自由发挥啊。这一次我选择要做 cameraman。这个 Aloysius 啊，我们大家都知道了，他喜欢走什么样的路线？艺术路线，他又喜欢走什么很深奥的东西？问题是，你看得懂吗？有的时候我也看不懂。这次我要演，还有我要 initiate 我自己 ID。你 ID 你需要做 cameraman 跟导演了哦。哎，你要怎么 ID？ 用我的鬼主意哦。无论经验啦还是资历，其实他都不是很到位，所以对于他来说，我有点担心了。我觉得这次真的看得出谢乐真很用功啊。刚开始我们说要谁来演的时候，当然是用他啦，因为新面孔，然后他又年轻又帅，然后他自己竟然跟我们提出说他要剪接，所以这一块我就觉得哇，他是蛮有想法的。OK 啦 ，OK 啦，我只能讲了，因为最近他在剪接，然后他最近开始拍戏，所以他有种兴致来了啊，想要承担多一点东西啊。嗯，虽然他们对我没有那么大的信心吧，但他们还是算了，我就用他来。让我试一下啦 ，I mean， 毕竟我这么 cute。谢乐的 idea， 谢乐的 editing， 谢乐的 acting performance， 是谢乐 production， 我 supported by Aloysius and Zijie， 所以你需要付我们工钱，因为你是老板。我真的很 stress 哎。尤其是我们在铺后路啦，所以输的话不是我们的错，真的。我今天是没有用脑的啊，我打一份工。要 support 年轻人。Oh yeah, don't forget, we only got 5 hours to shoot this. Oh yeah. Oh, 5 hours. Okay, let's go. 加油。OK. Don. OK. 我从来没有跟那么帅的人对过戏，然后我们去了吧。我还以为我跟 Jerald 拍戏，我的心会 beep 嘞，其实没有。不过 Jerald 很好笑哎，我第一次坐上那个椅子的时候哦，很麻路哎，因为我那个椅子摇了，吓到 Jerald。我希望哈、哦、他没有心脏病。真的很好笑，我拍的时候我一直笑歪，我相机会抖，因为他们讲的东西我都一直要笑，所以真的不错。Kimberly is always good in front of the camera, but she's not good behind the camera. So I gotta kind of teach her how to work the camera. 因为这 Kimberly 给我拍了很美，我跟你讲，你这次看了，你会觉得，哎呦，意大利姐姐为什么你那么瘦？就是因为 Kimberly 拍得好。我自导，然后我自己 edit 很不容易 ，but end result 是好的。所以我希望大家能够多多支持，因为我终于有 contribute 东西了。因为他的努力，我给他100分了。Ladies and gentlemen, we found ourselves a winner. Obviously, the black team is going to bring this home because we've incorporated intelligence with creativity and last but not least, the magic show. Voila, enjoy. 辛苦了 white team, 赢定了。要看了才知道，什么你们肯定赢定了、哦。我觉得我们今天很有创意。哎、欸，我跟你们说，我们这里的演员呢、啊，他是专业的，你们不是演戏，还剪接、哦，还剪接，一个人做两份工，然后很敬业。哎，你们做什么？什么都不做。我拍啊，我跳脚算吗？我有做工的。我们得有魔术哎、欸！我能想象 Jerald 穿那个 top hat 表演魔术哎、欸。所以你要先看我们的，还是你要让我们先看你的？哎呀，我们那么有自信，当然是看我们的啦。哎呦，看谁演？哎呦！Hello， 妈咪，你要买饼干啊？还要汽水、薯片、毛巾、窗帘、面膜、雨伞、电饭锅。Why make life so difficult? 有了 Shopee, 买东西轻轻松松。Shopee! 哇！不错，真的不错。
真的不错。The director and the cameraman very good. And the power edit. The actor is editing. 你看白主都自己讲耶，没有，就是这样啊。问题是我们觉得这个已经够赢你们了哎。我们的真的不错，对，我们的不是不错，我们的比不错还不错。那是什么呢？对，我们的看了就知道。来，老公，我们去 shopping 啊，轮胎耶。要紧，我们有 shopping。嗯 ，I don't overspend, okay? We overspend, 因为它有 lowest price guarantee, daily flash deals, 有电饭锅啦，还有窗帘。哦，买。Can I buy a wife? Oh. 那不错吧？你看，他们香老了。这个有点危险。哇 ，end product 太完美了 ，no doubt， 我们一定赢 ，confirm。哇，这个 end product 我都跟你讲，我们三个人是最佳拍档，我们拍出来的东西不只是我们喜欢。连所有看过的人都说好哎，我希望你们多多投我们一票 ，OK？ 一定要投哦，最重要是不能让 Kimberly 输，不然直接 election 哦，他们又要讲他了嘞。所以你们一定要帮我们，尤其是女生，你一定要帮女生 ，OK？ OK， 我必须承认，意大利姐姐跟 Jerald 是有效果的，是就那两个人有效果而已了。错了，最有效果的就是 Kimberly。对，那个片呢，从这样子变成这样是不简单的嘞。我觉得开头很好，不过我看到后面我就觉得，something went wrong。这个是人的问题，这个是。没有啦 ，something went wrong 是他们羡慕你才漂亮。哎呦！好像之前有 Kimberly 的几集，好像 Kimberly 的组都输了。都输的，对。不要，我也是。给我一点机会，我今天。真的很努力，有没有？我也是很努力，真的很努力。虽然你做的一般，不过我们默许了他的努力，所以真的要妥协了一票。你不要帮我接个电话。你看这种小鲜肉现在。If you want to see more magic, please vote for Black Team, alright? 讲最多话的人通常是没有信心的。我们什么都不用讲，肯定赢的，投我们一票啊！切了今年17岁，切了真的很努力，你们要给新人一点机会。我终于不是那个黑马了。这个是太过分了。